好來，鄉親啊，繼續來看國家這個玉山國家公園的白雲山莊要請人，一個月薪水45000起跳，包吃包住，員工是直接住佇個山頂，15天上班，15天休困，看起來是真好康。也毋過業者來提醒，講這份頭路愛適應着高山的天氣，愛閣爬山8.5公里，才會當到上班的所在，真考驗着體力甲耐力。所以，若要去因這個頭路，4兩鶯啊，都愛小除一下，愛考慮家己體能的狀況。白雲山莊起佇咧山頂，有森林雲海包圍，是真濟爬山的人爬上玉山主峰進前，會停下休困3點。登頂後有一晚展開。除了佇咧遮困，山莊嘛有煮食，互真濟山友攏真餓樂。最近餐廳就佇咧邊際拋出山景的相片，要找員工，開出一個月薪水45000起，獎金另外計算，閣掛3頓喊大，互員工住佇咧山莊內底做15天，連休15天。特殊做工課環境、休假制度加上薪水袂歹，普遍都超過1000多人起讚。有點像世外桃源。所以我覺得，如果我年輕，我一定會去。看到爬8.5公里還有工作的話，就沒有特別行動。家己爬山的人會感覺這個課真夢幻，爬玉山唔免抽籤，不過極端氣候就算條件真好，嘛是有人會驚。要來得踴躍一點，對，但是要找到合適的其實不容易呀。因為上面的環境其實蠻嚴苛的。業者嘛講，這個課無輕考，除了做工課地點佇咧海拔3400公尺，愛家己爬起咧山頂，行差不多8.5公里才到位。做工課嘛並不是單純的管理職，愛會曉煮飯，摒掃整理環境，所以要來緊就要看家己敢有這個才調。頭一個關卡就是敢會當順利爬起咧玉山，檢驗的方式嘛真簡單，因為爬玉山、大山莊攏愛抽籤登記，系統攏有記錄。根據了解，即馬山莊內底有10位員工佇咧輪班，伊嘛常常翕電影片，分享佇咧關山做工課日常，甲一般頭路的環境條件無共款，互外界對關山的工課加淡薄了解。Hello， 我是張新文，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